师傅，早安。今天天气很好，远处的山景都能看得一清二楚。昨夜下了场雨，瀑布的声势因此而大了些，有点吵人。不过你一向不介意。这2日，我将书房中的藏书大致浏览了一遍。净水，婉晨，婉晨，为什么还不来见我？我还活着吗？你醒了。姑娘，是你救了我。不然还有何人？多谢姑娘救命之恩，姑娘的大恩无以回报。我出门多日，恐怕家人担心，先告辞了。既不说明自己的来历，也不询问我的姓名，意图寻短之人的报恩，真如镜花水月一般。此草名为净水，含有毒性，越是新鲜毒性越强。你身上携有水粮，莫不是因为看这草色泽可爱，才会甫一摘下便将其服食吧？净水之名，取镜花水月之意。因中了此草毒性之人，往往在濒死之时，看见心中挂念之人的身影。你故意服食毒草，与你身上那丝模糊的鬼气有关。我是没有鬼气，我就知道，你还陪在我身边。婉晨，婉晨，我是谭笑，我知道你在这儿，我想见你，快出来，你快出来啊！婉晨，婉晨，你还是不愿意见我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仙女姑娘，你既然看得出我身上的鬼气，那你一定也看得见万晨吧？求求你，帮我见见他吧。不过是一丝微弱残留，那个鬼魂早已离开人界。仙女娘娘，我和完晨青梅竹马，自幼便定了婚约，谁知在完婚前不久，完晨得了疾病，不久便去了。自从那时起，我未再见他一面，走遍大江南北。那朱净水，如果是仙女您所栽种的，你要我怎么赔偿都可以，只求您助我再见万晨一面。一面？见到一面，便会想再见第二面、第三面，想永远把他留在身边，不让他去往他应去的所在，继续他想走的人生。
你只求见他一面。听姑娘的话意，应该也失去了至亲至爱之人，那你也应该明白我的感受。这几年，我为了见他，曾前往不少危险所在，使用种种灵宝。如此肆意妄为，你竟还活着？期间有数次，我确实身陷险境，可每当这时，我都能感觉到他的存在，支撑我转危为安。他一定也想再见我，才会在冥冥中保佑我。与他相见之后，我是否真能就此收手，我也不知道。可在那之前，我会想尽一切方法见他，即便是死，也要见他。以自身性命作为威胁吗？你又与我何干？仙女姑娘，我姓名，不姓仙女。你是否能见到那个人，我亦不得而知。但我现在要前往鬼界附近一处名为望尘环的所在，你若有意，可随我来。多谢明姑娘。这便是鬼界。此处虽与鬼界相邻，并非鬼界。那也一样，到了鬼界就能见到他了吧？明姑娘，那是……此木昭示生死，树上每一朵花喻指一个生命，花开为生，花谢为死。那水面上的花，花落水而不沉，是因对此生之事犹有眷恋，而不肯入轮回。万尘也在这之中吗？我如何能知？明秀见过望尘司命。谭笑见过司命大神。顾寒江命灵凋谢，你已是新任无垢守护。是。谭姑娘，请你暂离片刻。之前我们前来寒水之时，对司命多有冒犯，还望见谅。冒犯？不过是应前任无垢守护要求，对你们略作考验罢了，试探你们是否能面对突然的命运。是师父无礼了，明秀在此代他谢罪。无妨，我独自守护寒水已是太久，前任无垢守护所求亦是微小之事。是。之前我们前来望尘环之时，司命您应已知晓师父的死期了吧？寒水昭示生死，所依为天命。顾寒江并非一意遵从天命之人，寒水所事亦非定局。明秀明白。那司命可知师父是否已投入论？你并非寒水守护，无职责所限，不得透露太多。然此地与鬼界相连，吾可助你前往轮回井一探。多谢司命，还是不必了。
你司命究竟是何方大神？万晨的魂魄是在追什么望尘环吗？万晨，万晨，我只是想再见你一面。这莫非是谭姑娘？是。司命大神，可否请您为谭姑娘指示万晨的命令？那是万晨。万晨，落花离树，沉入水中，复又重生于枝上，此为生死轮回。若是魂魄迟迟不肯再世轮回，命莲逐渐远离寒水花树，终有一日再难入轮回。若有不测，便魂飞魄散。我不信，我不信！林姑娘，你不是带我来见万晨的吗？为什么要同我说这些？你们刚才支开我说了那么久，就是在商量怎么骗我吗？你以为你是何人？我……人鬼有别，鬼界并非常人可前往之处。况且，有生便有死。死者亦有其轨迹，不当受生者打扰。这样的话，我也明白，真直也能说得头头是道，可那又怎么样？我无法说服我自己。司命大神，请你让我再见他一面，只要见一面便好。无能为力。连神明都自称无能为力，明姑娘，你带我来此地，是为了让我彻底绝望吗？不错。万晨，万晨。风烟驿为通衢要道，到了此处，你愿往哪处去都可。灵灯，
为何看见的总是我不想看见的鬼魂？抱歉，林姑娘。出去！我已劝诫过谭笑，答应你的事已完成，再做纠缠，我要你灰飞烟灭。明姑娘，谭笑从望尘环带回一只异影枝，有意在烽烟翼打开鬼界通路。他只会一点术法，如果出了什么差错，让鬼界外围游荡的怨鬼来到人界，那便要生灵涂炭了。这是我师父的房间，你先出去。是。他为再见你一面，真是无所不用其极。是我的错。当年我的病来势汹汹，从发病到死去不过半月，我担心家人，在头七之日偷偷潜回人间查看他们的情况。是我太不小心。那日我见谭笑形容憔悴，连衣襟落进火盆中都不自知，忍不住上前，令他在迷迷糊糊间隐约瞥见了我的身影。原本他心中虽然绝望，但随着时光流逝，他终究会慢慢习惯我的离开，然后他会学会放下过去，开始没有我的新生活。可是我那次出现，却令他燃起了不该有的希望。他以为我割舍不下他，想与他再次相见。你不是如此想的吗？我确实想再见他，但不是以毁掉他的一生为代价。这2年间，他做了许多危险的蠢事，而我甚至不敢现身相劝，怕他越陷越深。生命可贵，他不该如此轻贱自己。生与死，孰轻孰重，孰欢孰苦，个人心中各有定论。你以为生命珍贵，或许在他看来，若是这世间再无可能见你，那人生之苦远胜于死。或许，可他这次试图打开鬼界通路，一旦令怨鬼入世，他便铸成大错，势必遭鬼界追惩，而人界更会有人无辜受害。明姑娘，您是修行法术的人，我一介孤魂野鬼，也不敢随意擅闯道门古寺，只能来求您下山，救救谭笑，救救那些无辜之人。那又与我何干？可是，你来迟了。喜欢管这种闲事的人，已经不在了。那你想让那人死不瞑目吗？你说什么？你口中那个喜欢管闲事的人，想必不愿看见明姑娘你变得如此冷血绝情。如果你改变的原因还和他有关，他更会自责不已。我真该让你魂飞魄散。只求姑娘救救谭笑，之后姑娘要如何处置我都行。哼，烽烟翼是吗？是。万晨，我细细看过了，这应该是一影之无疑。
这2年间，我也曾查得鬼界有一可打开任意结界的神物，名为异影之。我若是有了异影之，就可前往鬼界借你。可这神物本身就在鬼界，真是可笑的矛盾，是不是？但这次我竟在望尘环取得此物，这一定是上天也可怜我们不得相见。住手！谭笑，鬼界通路应该是打开了吧？万晨，我是谭笑，你听得见我的声音吗？万晨，万晨，是你吗？谭笑，谭笑，我终于又见到你了，谭笑。最眷恋人间的，却是这样一群孤魂野鬼。明姑娘，你想做什么？鬼门初开，这些鬼灵本能地追逐阳气来到人间，但神智尚且混沌。这术法可引领他们回到鬼界，之后我方能关闭此门。哼，放心，我只想设法将灯送入鬼门，同归于尽却是不必。明姑娘，把灯给我吧。你并无灵力，只能以魂魄点燃灵灯，而你强行留在人间太久，恐怕会因此魂飞魄散。明姑娘，谢谢你一再相助。这局面是谭笑所造成，除了我，还有谁能帮他收拾呢？这2年来，我一直跟随在他身边。虽然我不曾现形，可是他或许依旧隐约察觉到了我的存在。正因为如此，他才始终无法放下。
我已经死了，可我想要他好好活着。明姑娘，若是有可能，请你帮檀香忘记我，不然就当是我多言了。檀笑，若是我能侥幸留得一丝残魂，待你100年后，忘川河畔，奈何桥边，我等你。又失败了吗？可是，我刚才确实听见了他的声音，看见了他的身影。婉晨，我不会放弃的。既然如此，不如你就此自尽吧。是你？你怎么会在这儿？受某个不知是否已灰飞烟灭的魂魄所托。你说什么？那个魂魄？那个魂魄是指万晨吗？万晨，他似乎是叫这个名字没错。万晨魂飞魄散，你到底什么意思？快说！因为有人贸然打开鬼界通路，导致怨鬼闯入人间。万晨为替他收拾善后，以自身魂魄点燃灵灯，引领怨鬼返回鬼界。我竟害了他，我只希望能与他再会，最后竟害了他。婉晨，婉晨，若非当初答应你要活下去，我早就该随你一同去。原来，他的临终心愿，对你而言却是束缚吗？方才他去往鬼界之前，请我消除你的记忆。不要！万晨，你宁可如此决绝，也要我活下去吗？那我就如你所愿。不必摆出一副只有你最可怜的姿态。失去至亲至爱之人的，从来不是只有你一人。不断伤害自己，必使万晨现身。不过仗着他重视你，即使如此，你便该知晓，你每次伤害自己，也是在伤害他。你真的在乎他吗？在我看来，你只是沉迷于扮演被人世所负的悲情女子，本质实则是个自娱自乐的卑鄙小人罢了。你并不在意万公子，更配不上他。我没有。那便证明给我看啊！他说，在忘川等你。他既有放不下之人，不会如此轻易便魂飞魄散。
最初使用灵灯，是为了能见娘一面，可我从没有见到过她。娘大概早已入轮回了。而师父，我知道，我定是再也见不到顾寒江了。即便是为了逼使我前劫，你也定然不会留恋尘世，给我却步不前的理由。你虽然为人温柔，身为师父，却是比谁都严苛。我会好好的活着，然后有一日，我定会与你再见，一定会。骆朝颜和乐琪出事了，逝者常已矣，生者常怀安。师父，你一定会这么说吧？